夫人，你马甲又掉了。作者：一路繁花，演播：一念成魔，戴小蕊，后期制作：季。第29集。程俊放下抱枕，拉开车门走下车，动作不急不缓的，目光略略扫过木南，然后低头看着秦冉，十分随意的开口：你要跟你的朋友出门啊？不是，我拿个东西给他，你们俩等等我。秦冉让木南松开他，再让他等一会儿，然后走向了对面的奶茶店。程俊没什么表情的点头，他身子往后靠了靠，微低着头瞥了木南一眼，眉眼淡淡的挑着。程公子一向骄矜，没有开口。他们两人长相不差，尤其是程俊。云城是个慢节奏的城市，晚上夕阳扑下来，整个衣中都显得有些温和，却因为他的强势入侵，添上了浓墨重彩又鲜活的色彩。刚从奶茶店里出来的慕莹跟李玉涵都愣住。上次是晚上，程俊的长相被灯光模糊了不少，这次光线很足，慕莹又被愣住了。两人现实中见过最出色的，大概就是校园里的徐耀光了，再然后就是娱乐圈的各大明星。娱乐圈长相出众的自然是不少，可都隔着屏幕跟一层滤镜，哪有现实中看到的冲击那么大。我操！李玉涵反应过来，连奶茶都来不及戳开，他使劲地摇着慕莹的胳膊。那是校医室的那个新校医，我一直看到帖子里说的角色，绝对是他。天哪，我终于看到活的了。他激动了好半晌才平复下来。啊，他旁边那个男生是谁啊？长得也好帅啊，穿着我们的校服。靠靠靠，我以前怎么没见过？难道是新生？这一次新生资源这么好啊。我认识他们，那是我跟木南，我们是异卵双胞胎。慕莹拉住李玉涵的手，心跳得快。我带你去。木南，他拉着李玉涵连跑带走的。这是你朋友吗？木南一向冷，他看了眼慕莹，点点头不说话，目光又看了一眼那个很火的奶茶店。秦冉很快只进去了一分钟就出来了。木南跟程俊的目光都很有目的性，慕莹跟李玉涵不自觉地朝那个方向看去，一眼就看到了身上穿着宽大校服的女生出来。女生手中拎着一个购物袋，眉眼精细，熟雕如琢。木南立马过马路去帮她拿过袋子，又冷又傲，果然跟帖子中形容的一样不好接近。校花，李玉涵觉得自己这是什么神仙运气啊！第一天上学，学校的风云人物都被他看了个遍。陆兆颖一直坐在驾驶座看戏，说实在话，他第一次看到社会姐对一个男生这么容忍，靠他那么近就算了，还能用手拉他。如果换成自己，陆兆颖觉得他会打断他的手。看看程公子靠着车窗，面无表情地看着木南非常自然地帮他拎着袋子，陆兆颖不由笑出声。他降下驾驶座的车窗，探出头来看着秦冉，笑骂一句：秦小冉拎的什么鬼啊，还敢让我们等他。他一扫程俊的脸色，啧了一声，然后侧头看向慕莹，勾着唇角：你们都是互相认识的吗？那同学是秦小冉男朋友？不是，那是我哥哥。秦冉他是我们表姐，比我们大3岁，今年才转来横川一中读高3的。难得有开口的机会，慕莹开口说得结结巴巴的：哦，原来是亲戚啊，大3岁。陆兆颖看程俊一眼，听说慕莹是社会姐亲戚，
他笑容缓和不少。你们跳级了？沐英摇头，欲言又止，模糊不清地开口。不是，他留级了一年，因为反正之前的学校都不收他，他才转来一中。这些小道消息在场的几乎都还没听过，尤其是程俊跟陆兆颖。李玉涵意外，校花是留级生呢，能来我们学校成绩应该不错吧，什么事儿闹得以前的学校不要他？他成绩很差的，因为天天逃课打架，他几乎都是全校倒数第一，后来老师也不管了，他能来一中还不是。沐莹看着秦冉的方向，又压低声音，反正具体原因我也不多说了。他说完，李玉涵一脸深思，一脸着急的八卦样。沐莹不由抬了抬头，看向程俊跟陆兆颖的方向。程俊安静地半靠在车门上，神情松卷，手里把玩着手机。他手很好看，手指修长，齿尖干净，因为捏着手机，指骨微微凸起，眉眼微垂，依旧能感觉到他看的是秦冉的方向，根本就没在意他说些什么。至于陆兆颖，他手搭在车窗上，笑得不行。俊爷，没想到秦小冉这么酷啊。两人的反应出乎沐莹的意料之外，沐莹心底说不清是什么感觉，只抿了抿唇，站在原地。袋子你拿回去给小姨，昨天晚上就买好的，没时间拿过去，正好你带回去。秦冉回来后没让木南把东西给他。听完这句，木南拧了拧眉头，想说什么，只是他一向少言寡语，只沉默地接过去，转身往回走。沐莹有些不敢看秦冉，小声开口，表姐我走了。木南他们走后，秦冉上车，车还没来得及开，奶茶店就又跑出来一个小姑娘，因为跑得快，脸红红的，递过来一杯奶茶。秦冉，谢谢你昨晚帮我加班。秦冉靠在椅背上，没什么力气的。没事。小姑娘又匆匆回去上班了。程俊坐在副驾驶上，他靠在椅背上，看着后视镜里，他捏着奶茶杯，脸色好了不少，但精神依旧不振。你还在奶茶店兼职啊？秦冉将吸管戳进去，点点头。程俊抬了抬眼，你很缺钱？他想起宁晴那一身名牌，他不知道他家具体情况，可宁晴那样不像是一个缺钱家庭。需要。秦冉毫无心理负担的点头，程俊没话说了。林家，今晚林婉跟林锦轩都在家，秦宇直接回来了，没有上晚自习。一中的晚自习主要是给住宿生准备的，他比较自由。饭桌上，林家主要围绕着三件事来讲，一个是林锦轩最近忙的事儿，一个是林婉什么时候回京城，还有就是秦宇现在的学习情况。风慈回来了吧？林奇跟林锦轩随意聊着，林锦轩点头。这次我们的项目在云城，他自然要回来。林奇拍拍他的肩膀，好好跟着他干。云城金字塔尖的就是风家，云城说一不二的老大，风慈的爸爸就是这一代的风家家主，能跟风家扯上关系，只是林家跟风家的关系一般，就算是林奇也不是那么容易能够见到风楼城的。不过林锦轩跟风慈的交情不浅。林婉也笑了，他给林锦轩加了菜，声音温和。风家的根基深，你们两个合作不会出什么大问题的。林锦轩颔首，我知道。说完林锦轩的话头又扯到秦宇身上。林婉这一次问得比较详尽，得知秦宇考得很好，
他自然不吝于夸奖。这次就是普通的测试，考第九名也没什么用。秦宇笑了，很谦和的开口，但声音里掩饰不住的骄傲。你呀，还谦虚。林奇笑得开心。